诊的人，他的太太从美国回来台湾，大家就很紧张啊。那这个太太呢，有咳嗽，有腹泻，症状都有了，但是呢，太太就我认为是骗了哈，我不知道是不是，我是猜了，说我是喝牛奶喝坏，所以我不是新冠肺炎，我是喝牛奶喝坏了，哦，同机100个人都很慌，是到底怎么？因为他先生确诊了，那他也上飞机了。哦，然后呢，只是叫他穿一个简单的隔离衣，哦，也没有什么特别的防护，哦，等等等等哈，我就不解了哈。你应该比照武汉嘛，这合理嘛？武汉是中国大陆疫情最严重的地方，纽约是美国疫情最严重的地方，所以你要上武汉的飞机要回来，你要做什么？好比说钻石公主哈，那几个台湾人接回来也是一样啊，你要量好几次体温，你要拿确诊证明书给我看，说你没有得新冠肺炎，才能上飞机啊。上了飞机后回台湾还要集中隔离嘛？不是要这样子吗？结果你看那个湖北那个类包机，一个都没有确诊的，因为你这么严格的筛嘛，哦，那他怎么可以？先生得病了，太太又腹泻又咳嗽，还给他上飞机？那你对其他飞机或是那个机组员多么不公平？你说紧不紧张？如果我是紧不紧张？当然紧张嘛，在个飞机搞10几个小时，哦，那昨天有3个例就是这样子。陈时中说呢，纽约返台你集中检疫，讲了好多次，你就是那么几个人，就给他检疫会怎样呢？就线下隔离会怎样呢？也会那么困难吗？已经讲了，我已经在节目讲了1个礼拜了，还是你将考虑你搞什么东西啊？为什么不能把它集中起来检疫呢？有那么困难吗？我们不是一天可以检疫3000人吗？好吧，结果今天确诊了，这个女的确诊了，她就是哦。哎，今天确诊，气不气人？哦，咳嗽、有痰、腹泻，还回来。好，而且他们呢，台湾网友很气，因为他们都是长期旅美的。换句话说，你说留学生啦，或是短期旅客没办法，长期住在美国，你是有病回台湾，有病回来也就罢了，你还假装你没病，坐飞机，哦，很可恶。我觉得有些人真的很可恶哦。所以呢，有症状搭机回台确诊，所以指挥中心就要还原当时的通报过程哦。我们看4月3号384例出现咳嗽有痰症状，然后呢4月10号384例自纽约搭机返台，他入境有申报不适，机场给他采检验通关哦，然后确诊新冠肺炎哦，然后呢这个指挥中心就通报把他的太太注记，但是太太已经登机，所以呢。搭长荣航空深夜返台的4月11号，4月12号，妻子直接由机场送往医院进行采检，采检今天是确诊，所以现在怎么办？12个机组员，7个乘客都被列居家隔离，很惨了。这12个机组员14天没有收入了，你说给他那个补偿有什么用哦？然后7个乘客也被列居家隔离，一定是他附近的啦。哦，旁边的，但是有时候不一定是旁边哦。我们看上次那个11个华航，有时候蛮远的哈，都有从40到60排都有，你知道哈，等等等等哈。然后呢，新增3例，这是昨天的，今天等一等讲，通通是境外移入，有2个人所谓暗黑共同点哦，就是都是长期在美国工作，长期居住在美国。还早就应该这样做了。但事实上，从美国的疫情大爆发之后，纽约是它的重灾区。那我有个朋友住在布鲁克林，也是算是重灾区里面的重灾区，是红区啊。每天啊，从早上到晚上，那个救护车的声音响不停。那个在他住在那边，就每天听到这个救护车的声音，心里面也非常非常的慌张了。所以你说国人从那个纽约回来，坦白讲，你去把他去做一个居家隔离的动作，我觉得还不够，而且完全是加重我们很多的这个里长啊，还有里干事的负担。那有的人也会不小心的爬照。所以以我们现在的这种检验隔离的措施啊，这个场地目前为止是足够的。因为我们现在最后一批的这个类包剂今天早上也出来，那其他的从上海的类包剂还没回来，所以在这一段期间里面，我真的觉得不要让各地的防疫人员啊去面临到一个非常沉重的负担，而且纽约回来目前看起来好像中标率比从湖北啦或大陆其他回来的地方人都高很多。所以我觉得在这情况下，我觉得政府不要去考虑什么我跟美国的关系如何，这根本不是你考虑的重点。
重点是你回来的人基本上也都是国人哦，基本上是国人，那也大家能够接受这个在这个隔离处所去做一些居家隔离，我觉得这个动作要快，不要再考虑太久，其实伤害是台湾整体的安全的健康哦，所以我觉得这一块，我觉得陈时中赶快做。第二个，美国现在我觉得变两个世界，我每天看那个 CNN 啊，我觉得是两个世界，州的一级，加州也好，或者纽约州也好，确实扎实在做一些防疫工作，但是呢，川普每天在叫嚣。每天的第一个就是说自夸自擂，第一段都是自夸自擂找敌人。第二个呢，美国经济不受影响，然后股票呢依然很好。第三个呢，就开始说这个WHO 如何，中国大陆如何，再进行下一步的那个政治的一个攻防战。所以我觉得美国社会在这个疫情如果稍稍减缓之后，我觉得那个政治的口水战恐怕会一波的兴起。网上看新闻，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